第九十章，晚膳过后，狄齐野这话倒不是在聊，他是意有所指。大楚地方分为四级，州道府县构成了层层向下的行政管理体系。天下十州，管理者谓之州。十州大小不一，共分二十道，管理者谓道台。道下城池汇聚谓府，管理者谓之府。府下各城谓县，管理者谓之县。陆毅领了西南大都督的军职，在蜀州西南驻扎着，一直不是很安分。近日风族首领符冉忽然病重，陆毅试图插手风族首领的继任人选。顾烈倒是不急，陆毅是在楚军打下蜀州前转投的大楚，也许不太清楚顾烈有多能忍。争霸年间，在得到狄齐野之前，不论韦碧臣如何写信发文声讨辱骂顾烈，不论手下将军们如何认为已经是忍无可忍，顾烈自己却是纹丝不动。当时风族未灭，楚军的实力不足以应付双线开战，顾烈之盯着群豪杂力的信州蜀州，根本不中激将法。顾烈这人做事不说废话空话，谋定而后动，不动则已，一动就必然动到底。如今大楚一统天下，陆毅想造反就是一条死路，他还没明铸反，顾烈根本没必要动他，而只要他敢明铸反，就是在赶他自己的死期。这一点狄齐野也清楚，只不过是日常想往外跑罢了。所以顾烈不仅不认真，还逗他，你不是说该给严法古找些正经事钱，也许我该派他去。狄齐野凉凉笑了一声，不接话了。未央宫后殿侍女是不可进的，能进后殿伺候的轮值太监统共不过五人，个个都是无亲无故之人，而且都是懂得看眼色的伶俐性子，不该多说的绝对不说，不该多问的绝对不问。这日轮值的太监叫元宝，定国侯一回来，他就麻利的着人去御膳房传了膳，现在亲自提着食盒进来了。元宝这名字还是狄齐野给他改的，倒不是狄齐野非要讨个吉利，而是元宝身世太苦，家里原先给他起的名叫剑生，着实太过难听。狄齐野看元宝瘦骨嶙峋，唯独下巴长的肉乎，像是过年时顾烈特地给他和顾昭打的那套金元宝，所以插了句嘴。顾烈记得自己前世给此人改的名叫平安，但既然狄齐野说像元宝，那就叫元宝吧。就这样，剑生就成了元宝了。元宝前世聪明伶俐，也很忠心，可惜楚初十年生了重病去了。顾烈倒也放心用他，后殿与狄齐野相关的事多是交给元宝去办。元宝不好食盒，知道这两位主子都不爱旁人伺候，安静退到廊外候着。只听殿内刺的一响，元宝心里明白，这是两张石案又拼到一起了。狄齐也为了自己的安危着想，近来又开始努力让顾烈燃起对食物的兴趣。他想用科学统计的方式找出顾烈相对更爱吃的食物。顾烈对食物有没有产生更多兴趣，这成效尚且不明显，但对狄齐也这种关心自己吃饭的行为，顾烈显然是很有兴趣的。这感觉就像是一道香喷喷的美食在眼前不停地问，你喜欢吃这个还是喜欢吃那个，喜欢蒸着吃还是煮着吃，喜欢辣味多一点还是酸味多一点，那当然是喜欢狄齐野多一点。所以当狄齐野指责顾烈不配合的时候，顾烈觉得有些冤枉。顾烈喝下第三口汤，完成了晚膳流程，拿茶漱过口，才看着狄齐野慢慢说，寡人是有想吃的，可惜不给吃。狄齐野问了半天，自己的饭菜都没动，这时候给气笑了，低头吃饭不理人。晚膳用罢，两人照例在小书房碰头。狄齐也不陪顾烈看折子，站在窗边对后院那空屋空的看了半天，问顾烈，后院空地为什么不挖个荷塘，光秃秃的不好看。顾烈心跳一错，走到狄齐也身边，才慢慢的把当年就想好但没有详细说的理由娓娓道来。你不喜蚊虫，挖个荷塘临水生虫，到时候你又嫌蚊虫多了，再者后院离寝殿太近，湿气重不好，老了易得风湿骨寒。狄齐也给顾烈唬得一愣一愣的，难得露了分傻气，我就是随口一说，你想这么长远怎么就说到老了的事了。怎么？顾烈握着他的手肘把他引到自己面前来，定国侯还想始乱终弃。狄齐也没穿着定国侯那些华贵的外袍，晚膳后他换了件殿内穿的长服，是件墨绿色的缎面衣裳，他本就白皙墨绿衬的脱色，
而且不同于平日里一身白，让顾烈看着新鲜。狄七也被顾烈这话逗得笑出了声，你这用的是什么词？顿了读，又挑眉看顾烈，金口玉言，陛下您倒是让我乱一次啊。顾烈一副你这人怎好不认账的严肃神情，把狄七也往怀里一搂，在他耳边义正言辞地说，定国侯忘了那日就在这，你在长案上坐着，狄七也的耳根听着听着就红了。他在这方面并没有放不开，毕竟狄七也那个时代早不是对性保守而蒙昧的古代，而且他存了与顾烈争强好胜的心思，就算不好意思也绝不肯轻易表现出来。然而他毕竟是没有经验，而且有的亲密他做得出来，却受不了听顾烈这么一本正经地说出来，太叫他难堪了。偏偏顾烈爱杀了他大胆和羞涩并存的矛盾，像是没半熟半青的果子，偶尔会故意这么逗他，把狄七也逗得恼羞成怒。果然狄七也推开顾烈，瞪着眼嘲讽大楚帝王，你个一国之君怎么这么没脸没皮。他们俩靠着窗，顾烈又把狄七也给牵回来，忍笑道，是寡人不对，过来陪寡人看折子。谁家男朋友道歉是拿一起加班道歉？狄七也心中吐槽，但到底是舍不得让顾烈一个人看到深夜，故而也就在自己惯常的位置上坐下，看起奏章来，翻了两本，狄七也按下，找出先前自己留了份抄本的奏章，思来想去还是离了席，将两份折子置于顾烈案上，走到中央，对着顾烈单膝一跪，陛下臣有谏言。这是狄七也自己给自己定的规矩，自古开国之君与功臣良将之间起嫌隙，往往是从礼仪轻慢开始发难，行礼这事虽小，但以小见大，一方面是说明功臣对帝王的确生出了轻慢之心，另一方面也是君臣之间嫌隙日深，已经到了连行礼这点小事都不能忍的地步。狄七也坚持在议政事的时候行礼，目的是防微杜渐，一是提醒自己顾烈现在是帝王之身，二是就算他们之间真出现了嫌隙，至少也不要因为行礼这类小事隔阂得更严重，这足以证明狄七也对他们的感情有多在乎。然而对顾烈来说，顾烈是不愿意他这样身份的，但狄七也在自己坚持的问题上有多么倔强，顾烈早就有所领教。总之到目前为止，顾烈还没能劝服狄七也放弃这个坚持。你说？顾烈无奈地叹了口气，拿过两本折子摊开，那是两份风马牛不相及的折子，一本是江阳所写，说的是这一年来不少功臣力有不逮辞官的事，请顾烈提早开春闱，赶紧补充官员空档。这事本就在顾烈的意料之中，顾烈给了功臣厚厚的年俸封赏，他们个个都是有钱人，但当时他们都想着官姻子弟，所以没有一个功臣放弃入朝，都领了职务。然而人一乍富就容易耽于泛滥享受，何况他们当中尤其是武将，不少人原先根本就没读过很多书，入朝为官需要重头学起的很多，有些功臣存了侥幸的心思，不好好钱活，这就轮到监察官员的御史台发威了。御史台在朝中最高领导是左御史和右御史，左御史管的是言官封文奏事，只要听说哪个官员行为不检那就参他，右御史手握肃正台，一出手那就是查案审问，能够弹劾官员，肃正纲纪。而眼下掌握肃正台的右御史叫穆莲，穆莲是什么人？他是除了陛下，姜岩和他师父师弟们谁都不认，有时看着痴傻，实际上不仅计谋多多，甚至令人觉得有两分阴狠的人，偷懒耍滑，失职骄纵的功臣们被穆莲查清了证据，该打的打，该罚的罚，能教训的一个都没有放过。这些功臣们哭到顾烈那里去，顾烈正中下怀，哪里会斥责穆莲，只是对这些功臣们感叹法不容情啊，寡人怎么能因为右御史秉公执法斥责他呢？你们自己给人抓了把柄，寡人也很丢脸很无奈啊。于是大楚功臣们就迎来了一小波辞官热潮，他们一年能领那么多俸禄，当官的年俸不过是个锦上添花，何必要受这等鸟气。于是那些不适合当官的，莫能力当官的，就这么不动声色地被淘汰了。不过这已经是二月份的折子了，现在这波功臣中不是没有后悔的，可惜这世上没有后悔药吃，顾烈安排得太快，现在春闱都快开了，顾烈根本不可能再把他们召回来。另一本是青州江南道道台的折子
村他手下的登灵府知府行为不检，暗藏不轨之心，疑是北燕故贼。狄七也开口解释道：陛下，这两份折子有同样的问题，江阳那份只是小错，江南道道台的折子却是大错特错，此风绝不可长，务必明令禁止。这倒让顾烈惊讶，狄七也很少说这么重的话，他开口往往是臣以为，臣觉得只要还有商量的余地，他不会直言断定别人是错的。于是顾烈追问道：怎么说？